呀，你看刚刚那种表情，你猜得出来他到底在演什么吗？请问他演的是什么情况？求婚成功，小孩子第一次叫爸爸，或者是冬天泡温泉的表情？这像话吗？好讨厌哦，什么样子嘛？请你们一起来集结，只给一个答案。变态，真的真的很变态。对啊，受不了。对，但是他这一段表演要感谢工作人员蹲在那边帮忙。有两个蹲在那边，赶快表演啊！也很恶心，你好好好，还高兴到哭，你也太恶心，对，太得意的笑话。您再这样，我打电话去问柯林顿当时是怎么样。不要再讲这个。好，请准备一个答案，开始。什么？泡温泉。泡温泉是吧？就是。冬天你泡温泉，第一次叫爸爸炸，不是什么，就是冬天你泡温泉，是所有表情啦。我们来看看是不是正确的答案，来。哎呦，看康康的表情，你可千万别想歪了，答案就是冬天里泡温泉，但是哪有人泡温泉像你这个样子的，真是变态。哎，你这还蛮厉害的，那个表达的。因为我刚从北海道回来啊。对呀，Hokkaido。对啊，然后呢，那个下雪，然后温泉，表情就是这样啊。是是是，演得很好。那你没被路人扁哦。不过刚刚那两个工作人员，那个手蛮不灵活的。没有，因为不是，因为说再一次，然后他们来不及。你以为？没有，我就是这样讲啊。是没告你两个是记录啦。对呀，真的。爸爸。小孩第一次叫爸爸。小孩子第一次叫爸爸。真的啊，上面还有鞋印。不好意思，他这不是拿来打你，是给你闻。哎，我真的蛮想闻闻看的。那小孩子第一次叫爸爸呢？试试看好不好？小孩子第一次。对啊，这个应该比较适合你演吧？你经验应该大家一定比较想看。没有经验，你不要乱讲。你来了，你经验最多了。不是乱想。大家没有经验。真的哈，好。既然大家要我演，我们就演了。一边 ，Action！ 好，小孩叫你爸爸，你在这边干嘛？那小孩一定很后悔。我的小孩叫温泉啊，怎么样？那我们看一下求婚成功。万一有一天呢，你求婚成功的话，什么表情？我求婚还是别人跟我求婚？别人跟你求婚，他是个瞎子吗？当然，你跟人家求婚成功了，预备。表情而已嘛。对 ，Action！ 好恶心哦！所以是他们厉害，不是我会表演。对呀，什么题目都还有马友友拉大提琴也是这样。那个表情好笑。你们在窝错的东西。我们这样好了，就说你跟他求婚，然后他表情上写了答应再 pass 回来给你，你很爽，这样好吧？所以双人体来，我先你求婚，然后他慢慢同意了，这样，然后再 pass 给你。那黄子佼怎么办呢？没关系，演戏不差，我哪可能？像话吗？你在贱货？没有啊，干嘛那么投入啊？没有讲话，用表情是很难演，要不然你来演。不是演戏归演戏，我们要搞清楚，这朋友妻不客气，是不是？朋友妻不可欺也是，偶尔一下没关系啊。是，不错，掌声再给他们鼓励。请问他演的是什么情况？一泪中带笑，二哭笑不得，三喜中带悲。Action！
我怎么觉得他演戏是在学你啊？有吗？他有用人中演吗？人中很抢眼，没有人比我的人中更抢眼。到底他演的是泪中带笑、苦笑不得，还是喜中带悲呢？我们给这几位特别来宾，大家呢研究一下，之后给我们一个集结的答案。只有一个答案。对对，集结出来给一个答案。请思维开始。好，请你们的 speaker 康康，康康发言人告诉我们是什么？嗯，你刚刚是用声音啊，确定了吗？确定了吗？我现在在表演，犹豫不决。哎，没有人叫你表演，你表演什么？是哪一个？我是个，我个人认为是泪中带笑吧。泪中啊？但是你们大家的答案是，因为他刚刚先流泪，然后才笑，对，所以确定是泪中带笑啥，而不是苦笑不得。锦绣有不一样的答案是不是？我们觉得是哭笑不得。哭笑不得。对啊。但是大家说是泪中带笑，只有你们说是苦笑不得。你以为我们会听你们两个吗？那当然是听大家的了。所以呢，他们的答案是泪中带笑，我们看对不对？啊，正确答案是哭笑不得。林希蕾，你的表情还真让人看不懂哎，表演有点逊哦。刚刚表演的不是啊，不会是喜中带悲吧？那干脆我们再看一次他的表演啊，搞不好你们自己再看一次。一边表演，你刚才表演那一项啊，一边开始。好，什么？表演的是什么？我觉得有看，还是锦绣聪明，是哭笑不得，真是的。他表演的是哭笑不得啊，是有内涵的人，不是他们，你都怪人家笨呢。不是他们真是，是你真是的。那不是，但是为什么他们猜得到呢？真的吗？锦，那锦绣来了，你们怎么猜得到呢？我们来看一下，能表演一下，哭笑不得跟这个泪中带笑是有什么不同？来，预备，开始。你是什么意思啊？哎呀，拜托你要是吹风，这像话吗？这一次大家来演戏，就差林希蕾这一题没能答对，很可惜拿不到10000块钱奖金。林希蕾，回去好好的磨练你的演技吧，闯关失败。